同学们，今天我们开始讲正弦定理和余弦定理的应用。看这道题，在某城市进行城市建设中，要求把一个三角形的区域改造成一个城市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现在这么做可能会害了知识老林？这个三角形的区域，为什么？分别为68。我们现在知道，2月22日老林会发生车祸。 那现在最好的规避方式就是让老林在那天完全不出门，这样就不可能发生车祸。他不会同意的，那天老林要去一个非常重要的学术会议。那你就强迫他，给他租个车，只要不让他走路。总之现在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直接改变老林的行动模式。而且你自己也说过，这个录音只是知识世界的一种可能。如果我们不去主动推动他，他有可能就不会发生。反正你的努力可能会造成另一种结果。 打个比方，在2月22日车祸当天，老林的确发生了车祸，但是你没能救下他。你有想过这种结果吗？我会整天都跟着他的呀。事故往往发生在一瞬间，你能确定你全天24小时没有一秒是懈怠的吗？这种风险很大，你要赌上的是知识老林的安全，甚至是你的生命。 所以，按照现在我们可以知道，如果到时候你反应不及时，你很有可能和知识老林一起被那个酒驾的司机给撞飞。但反正无论如何，我都会拼命去救的。这不是拼不拼命的问题，你现在没有50%的把握。你甚至连50%的把握都没有。上课呢，有事出去说。 走，你出去说。我刚刚说哪儿了？老师，你说让他们有事出去说。笑什么？